娘娘，咱们这次呀，算是躲过了一劫，这说明皇上是真的心疼您、顾及您呀。让我矛盾的正是这点。齐胜他明明对我们恨之入骨，却不对我们下手，也不愿意和我走得太近。我实在是猜不透，他到底在顾忌什么？还是他另有阴谋？这世上哪有什么人是一眼就能看透的呀？有的人呀，就是让我们留着慢慢看的。怕是齐胜这个人，我这辈子都看不透。我最讨厌自己的命运掌握在他人手里。这件事情更加告诫我，我要与九王坚定地走在一起。谁呀？鹏鹏，你为何做出如此拧巴的动作？别碰我啊！我这是练泰式武功呢。我这心里拧巴，拧拧就舒服了。如今想要见你一面，实属不易啊！我是找了个借口给你送礼物才前来的。这盒子里的东西是太皇太后送给你的，这个同心结一直是我随身之物，现在我把它赠予你。九王，谢谢你啊，可我现在动不了了。没事，你就拧着吧。九王，你送我同心结，这几个意思啊？鹏鹏送我的荷包，我一直带在身上。我希望这同心结，你也能长留身边。北漠之战，10有8九我也是要前去的。我的心与你同在，即使战死沙场，我也无憾了。九王，谢谢你的好意。你放心，我的心会一直跟你在一起的。我现在不方便送你了啊。再见啊，慢走。强公公到。奴才给皇后娘娘请安。强公公，你怎么来了？奴才这是给您送皇上的口谕来了。皇上命娘娘于今日午时大明宫书房见。他要见我，为什么要去书房那么神圣的地方？娘娘，皇上还有一个口谕，那就是不得问为什么。就爱跟我玩这种虚的，想见我就直说嘛。你们说他这个是不是叫爱装逼遭雷劈？娘娘，您一定要去啊！皇上说不定给您准备了浪漫大礼呢。大礼？最近怎么了？怎么都送我礼啊？你不是说要送我大礼吗？礼物呢？这就是朕送给你的礼物啊！你确定？那我可就不客气啦。张泡泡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难道你送我的礼物不是抱抱？朕的意思是，这些书是朕送你的礼物。啊？朕知道，这对你来说确实是一个惊喜，因为你从根儿上就不是一个爱读书的人。不过今后，朕会亲自来教导你，将毕生心血都交给你，以便日后你好教导浩儿。从今日起，你便常伴朕左右。啊？我能常伴左右？是的，不要感谢朕。
速速收礼谢恩吧。谢皇上。你脸上沾了墨汁，先擦擦脸吧。啊？是吗？人家自己看不到嘛，要不然，皇上您帮我擦。这里没有外人，不擦也罢。朕先看看你的字。看您那不忍直视的神情，我的字真的有那么丑吗？你好意思说？你写的这是字吗？既然皇上觉得我写的不好看，那您就手把手的教人家嘛。也只能如此了。你过来。你看，朕这3个字写得如何？张鹏炮，朕在问你话呢。您看您这手，细柔白净，粗健有力，准能写得一手好字儿。皇上，您就再手把手的教我一会儿吗？我准能得到你的真传。你先松开朕的手再说。您不知道，人家多羡慕您这双手。也许您不觉得，这双手有多好。以后就照着朕的这3个字写，先练300遍。多少遍我都不在乎，我只有一个小小的要求，就是以后皇上要手把手的教人家写。你自己写。你要谨记，与朕保持距离，好好练字。一旦偷懒，朕便会治你的罪。这，也就是说，我以后要一个人在这孤灯下练字。这练字只是第一步，朕以后还有很多别的要教你。啊？还有别的？那好啊，赶紧的，来吧，我得赶紧写。